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空军杰。最近气温慢慢回升了，最高20度以上，来大江守大鱼。先整物料，共同富鱼倒1包，老坛维他米，老坛五谷杂粮，放点水搓成团打窝，2大坨捏扁一点，这样就不会滚到外面去。好准呐、干的是8米的卧顶王者神剑2代505H， 挂老坛玉米单钩。钓窝点右边8米到1米之间，这样子大鱼从外面进来就能先看到挂的玉米。接下来在这里守大鱼，坚持养窝，坚持守。现在钓鲫鱼你们又不喜欢看，还有就是现在的鲫鱼基本上都是有娃的。然后守大鱼呢，空军比较多，空军一般不会更新，更新的你们也不喜欢看，所以说催更的老铁们，请你们谅解。这雾气越来越重了，江面都看不清楚了。现在气温虽然回升了，但是天气一点都不稳定，隔三差五雾天。今天又是雾天，又是毛毛雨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会空军。12点钟了，守了3个多小时，换了3次玉米，一口都没有。又不想钓饵料，钓饵料基本上都是小鱼闹，继续守。哎呦，守了半天，一口都没有。果然空军了，一点悬念都没有。今天是礼拜5，要回去早一点接娃放学。我不服，养窝，明早再来。打这个老坛维他米，这个酒米非常的香。以后再打半包甜薯玉米，这里还有差不多1斤的五谷杂粮，打完去。刚才来了一口，吃了2、3次没拖走，有可能是大鱼试探，或者是小红眼太小了吃不进去。今天出太阳了，那种石壁上面全部是水，湿气重，这种天气鱼口不太行了。守了一上午，又是空军，唉。挂玉米守大鱼就是这样子的，要么没口，来口就是大的。啥也不说了，继续养窝。这是煮熟的玉米，应该有5斤左右，再加一些老坛五谷杂粮，还有老坛维他米拌均匀，打下去，好香啊！差不多1盆。守滩，我坚信大鱼是养出来的。
已经空军3天了，我不服。现在是傍晚6点左右，今晚夜钓，挂2颗甜熟玉米。守了1个小时，来1口没打中，气死了。开始夜钓，钓了3天，播料打了不少，1条鱼都没上，我是真不服啊！坚守。11点过了，挂玉米都是小鱼闹。那边4个钓友已经回去了，他们钓的料都是小鱼，白条或者大眼，没上正经鱼。唉，我不服，钓通宵，我就不信了，这种出水口打这么多窝没有大鱼。前半夜估计没戏了，就看后半夜了，继续坚守。把灯关了，我去，我看到一个白色影子飘过来，是一条大红眼，死掉的，从那个水口上面流下来的。我的妈，啥情况哦？2斤左右，难道被电过了吗？6点多了，天都亮了都没口，我也是醉了。快8点钟了，还是没口啊！第4天了，1条鱼都没上，严重怀疑人生，我不服！开了料钓，挂小撮饵钓。昨晚看到死鱼了，前2天估计被电过了，要不然这么大的红眼不会死掉的。我去，那边有一条大红眼浮上来了。这条红眼，好大的红眼，几个意思嘛？傻了吗？你看那条大红眼在那里动都不动，几个意思嘛？双飞钓了1条大白条，终于上鱼了，猫鱼。水深钓白条的过瘾。钓的料都是一些猫鱼，现在9点钟了，从昨晚6点钓到现在15个小时，太难搞了。唉，该收摊了，好困了，等下继续养窝。